大家好，今天要为大家介绍的是多人对战模式的全新地图《森林遗迹》。这张地图整体以室内结构为主，作为丛林深处的据点，中心是一条主干道，两侧房屋众多。地图中共有三条路线连接双方的出生点。一、左侧。左侧路线中的地下道和二楼的情报室都与中路的主要道路相连，战士们可以在情报室窗口居高临下压制主要道路的中心地带，也可以在双方进行争夺时快速穿越地下道来到敌人后方进行埋伏。情报室的窗口正对主要道路中心的卡车，同时能够和军械库二楼窗口遥相呼应，是左侧道路中十分重要的点位。战士们能够通过梯子快速爬进情报室，对占领窗口的敌人进行反制。二、右侧。右侧道路地形较为复杂，以中近距离作战为主，养殖场与主要道路相互连通，可以达到快速转线的效果。在庭院与主要道路的连接处还存在一个矮墙，站在墙头可以有效压制主要道路的中心部分。在寺庙的小窗口中架枪，能够控制整个藏宝库地带。庭院连通着双方的出生点，双方从寺庙与格斗场出发，路线将在庭院中交汇，因此在此处也将会产生激烈的区域争夺。三、中部。在这张地图中，中部路线是双方争夺的重点地带，主要道路两侧房屋较多，可供架枪的点位也很多，同时两侧的房屋也可供战士们藏身进行埋伏，通过攀爬箱子能够快速来到军械库二楼，利用窗口压制主要道路和格斗场。在主要道路中心存在几辆军用卡车，道路两侧还有木桶等小型掩体，作为空旷的中部道路中为数不多可供藏身的点位，能够反制两侧建筑中架枪的敌人。这张地图范围不大，但地形相当复杂，每个房屋相互连接，四通八达，战士们在作战时需要时刻警觉。希望战士们能够熟悉这张地图的地形特点，享受战斗的乐趣。